程丽丽女士是上海知名旅行社的金牌导游，走遍世界各地，却从未踏足过台湾。当她第一次接到带团任务时，心里想的不是期待，而是带些有钱游客去扶贫式旅游。她自信满满地认为，这趟行程不过是大陆游客给台湾经济的一次施舍。然而，真正让她震惊的不是台湾的风景，而是团员们一路上的反应。接下来，我会用第一人称讲述这位女士的经历。我叫程丽丽，今年30岁，来自上海。台湾那不过是个小岛罢了。这是我在公司会议上得知要前往台湾带团时脱口而出的话。同事们发出善意的笑声，但我当时并不觉得有什么不妥。作为上海顶尖旅行社的金牌导游，专做东南亚和欧洲高端线路的高级旅游顾问，我早已习惯了走在世界上最繁华、最现代的城市中。回到办公室，我随手翻阅着台湾的资料，心里的轻视更甚。听说他们连高铁都是中日合资的二手货，那边的机场跑道短得像乡镇公路。据说台湾年轻人都往大陆跑，因为找不到工作。我在朋友圈发着这些调侃，获得了不少点赞。这不过是扶贫，是旅游罢了，带些有钱的大陆游客过去，顺便施舍点经济给他们。我对室友半开玩笑地说，心里却真的这么想。在我眼中，台湾不过是个经济萧条、设施落后、被大陆远远甩在后面的地方。毕竟我常年出入的是巴黎、迪拜、新加坡这样的国际大都市，那些地方才代表着世界的顶尖水平。整理行李时，我甚至专门准备了一些洗漱用品和卫生纸。听说台湾的卫生条件很一般，还是自己带些好的。我的箱子里塞满了各种以防万一的物品，仿佛要去一个基础设施极其匮乏的地方。飞机起飞前，我在微信上跟团员们交代，台湾可能不如我们想象的那么发达，请大家做好心理准备，有任何不适应请及时告诉我。那时的我多么自以为是啊，就像那只永远只能看到一片天空的井底之蛙，我以为自己看到的就是整个世界的全部。飞机开始降落台中清泉港机场时，我还在心里暗自嘲笑，这机场的跑道确实如传闻中那般短小，透过舷窗看到的航站楼也没有上海浦东机场那般宏伟气派。果然如此，我心想，准备好了要安抚可能会抱怨的团员们。但当我们走出机舱，踏入航站楼的那一刻，我的第一个偏见就被打破了。地面光洁如镜，能清晰倒映出人影，空气中没有消毒水的刺鼻气味，反而有一种淡淡的花香。最让人惊讶的是，尽管是下午的高峰时段，整个大厅却井然有序，没有嘈杂的吵闹声。这空气也太好了吧！一位团员深吸一口气，惊喜地说道，比想象中整洁多了。另一位团员环顾四周，眼中满是惊讶。我有些尴尬地笑了笑，心想或许机场只是个例外。当天下午，我们乘坐台湾高铁前往台南。排队入站时，我惊讶地发现，每个人都自觉地站在黄线后面，没有人推搡拥挤，这不太像亚洲人啊。我心里暗自嘀咕，难道是因为游客少，所以显得秩序好？但真正让我震惊的是，踏入高铁车厢的那一刻，车厢内部静谧洁净，连地毯都像刚吸过尘，座椅宽大舒适，连靠枕都散发着淡淡的清香。团员们纷纷拍照发朋友圈，脸上写满了惊喜。这比我去年坐的巴黎到伦敦的欧洲之星还干净。一位经常出国的团员惊讶地说道。我不动声色地走向洗手间，想验证自己的猜测。公共交通工具的厕所通常是最能反映一个地方文明程度的地方。推开门的瞬间，我愣住了。洁白的瓷砖上没有一丝污迹，马桶洗手台一尘不染，甚至还放着几朵鲜花。最让我震惊的是，洗手间竟然配备了完善的母婴设施，包括尿布台、婴儿座椅、安全带，甚至还有专门的儿童坐便器。这也太夸张了吧！我自言自语道，一个2线城市的高铁设施居然比上海的一些5星级酒店还要完善。
当我回到座位时，发现团员们已经在谈论车上的 WiFi 速度有多快，广播语音有多清晰。我沉默不语，第一次感到一丝不安。难道我对台湾的认知从一开始就是错的？清晨6点，台南的街道已经开始苏醒。我带着团队钻入一条看似普通的小巷子，寻找当地人推荐的早餐店，应该就在这附近。我盯着手机导航，有些不确定地说：“希望别太失望。”拐过几个弯，我们终于找到了这家毫无招牌的小店。简陋的门面，几张木桌椅，一位头发花白的老妇人正在用木炭生火。我心里一沉，暗想这样简陋的地方怎么招待这些习惯了精致早餐的上海客人？各位，稍等一下，老板正在准备。我尴尬地解释道：“台湾的早餐店就是这种风格。”话音未落，空气中已经弥漫开浓郁的豆香。老妇人熟练地舀起刚磨好的豆浆，倒入锅中，豆浆翻滚着，发出细微的咕噜声。米白色的液体在炭火上慢慢变得浓稠。这是现磨的豆浆啊！一位团员惊呼道，迫不及待地拿出手机拍摄。待豆浆熬好，老妇人又开始炸油条，面团落入滚烫的油锅，瞬间膨胀，金黄酥脆。她动作利落地将油条捞出，切成小段放入碗中，然后倒入热腾腾的豆浆。第一位团员尝了一口，表情立刻变得惊讶，然后是陶醉。这个味道，这才是我小时候记忆中的豆浆啊！我也接过一碗，小心翼翼地啜了一口，豆浆绵密顺滑，带着淡淡的甜味，没有任何添加剂的味道。油条外酥里嫩，咬一口发出清脆的声响，一点也不油腻。那一刻，我仿佛回到了童年，回到了奶奶的厨房。上海现在找不到这种味道了。一位年长的团员感慨道，都是机器做的，快捷方便，却少了这份用心和纯粹。我默默点头，心中的某个坚硬的角落似乎被轻轻敲开了一道缝。几天后，我们来到台东池上，广袤的稻田在阳光下泛着金光，微风吹过，稻浪翻滚如海。当地的一家小小便当店前排着长队，都是来品尝池上米便当的人。我们在上海也有大米啊，有必要为了一碗米饭排这么久的队吗？有团员嘀咕道，据说这里的米是当天早上收割的。我解释道，心里却也有些怀疑，这是否只是营销手段？终于轮到我们，便当店的老板是个皮肤黝黑的中年人，他亲手将米饭盛入便当盒，动作轻柔的像是对待珍宝。这是今天早上刚收的池上米。他用略带台湾口音的普通话介绍道，希望你们喜欢。便当的配菜很普通，一块红烧肉，一些腌制的蔬菜，一个煎蛋。但当我咬下第一口米饭时，我惊呆了。米粒晶莹剔透，带着淡淡的清香，软糯适中，每一粒都饱满完整，相互分明确又和谐地融为一体。这不可能只是普通的米饭，一位团员震惊地说，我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米饭。便当店老板听到后笑了，这就是最普通的池上米，只是我们用心对待每一粒米，用山泉水煮，用适当的火候蒸，让它展现最自然的味道。回程的车上，团员们还在讨论那碗米饭，而我望着窗外流逝的景色，第一次认真思考，或许台湾人对待食物的这种纯粹与用心，才是我们在快节奏生活中逐渐丢失的东西。高雄的阳光炙热而明媚，我们来到旗津码头，准备乘坐渡轮前往对岸的旗津岛。渡轮应该很快就到，大家可以准备一下。我例行公事的通知，团员心里却有些忐忑。上次在广州带团乘船，码头混乱不堪，游客争先恐后挤上船，场面一度失控。台湾这种小地方的秩序恐怕更难保证。但当渡轮靠岸，人们开始上下船时，我看到的场景却让我震惊。所有乘客自觉地排成一条整齐的队伍，没有人插队，没有人高声喧哗，甚至连小孩子都安静地站在父母身旁等待。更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没有工作人员维持秩序，
没有栏杆或围栏，一切都是人们自发的行为。为什么这里的秩序这么好？一位团员小声问我。完全不需要人维持。我摇摇头，同样困惑，可能是教育的原因。我试图给出解释，但连我自己都觉得苍白无力。2天后，我们来到一兰的一家民宿。民宿主人是位慈祥的阿姨，她向我们介绍房间设施后，特意指了指院子角落的几个颜色鲜艳的桶，这是我们的垃圾分类桶。她温和地解释道：蓝色是可回收物，绿色是厨余，红色是其他垃圾。如果有不清楚的，可以随时问我。台湾乡下也这么认真分类啊？一位团员好奇地问。当然，阿姨笑着回答，保护环境是每个人的责任，不管住在哪里。晚上我看到一位团员随手将塑料瓶和纸巾扔进了同一个垃圾桶。正当我犹豫要不要提醒时，一位路过的老妇人轻声说道：小姑娘，塑料和纸要分开我。她的语气温和，没有丝毫责备，仿佛只是在进行一次普通的交谈。团员有些不好意思地将垃圾重新分类。谢谢阿妈，她用生硬的台湾话道谢。老妇人微笑着点点头，继续她的散步。大陆很多大城市还在为垃圾分类争论不休，这里连乡下都这么自觉。晚上团员们讨论起这件事，我静静地听着，心中的疑问越来越多。为什么台湾人能如此自律？为什么这里的公共秩序能在没有严格监管的情况下维持得如此之好？这是否与他们的社会文化有关？或许文明的真谛不在于华丽的外表，而在于每个普通人的日常行为。种垦丁的大湾海滩，碧蓝的海水拍打着金色的沙滩，椰树随风摇曳，一派热带风情。团员们兴高采烈地准备下海游泳，我可能就在岸上看看了。团队中年过60的张阿姨遗憾地说道，她走路时需要拄拐杖，自然无法在松软的沙滩上行走。别着急，阿姨，我正想安慰她，忽然注意到沙滩一侧竟然有一条平整的木质栈道，直通向海边。栈道宽敞平稳，两侧有扶手，甚至还设置了缓坡，专门为轮椅设计。您看那边有无障碍通道，我们可以从那里走。我指给张阿姨看，她的眼睛亮了起来。真的吗？我可以下海边看看。我们沿着木栈道慢慢走向海边。让我更加惊讶的是，栈道不仅延伸到了沙滩边缘，还有一段专门的坡道，直接通向浅水区。一位救生员见状，主动走过来询问这位阿妈，需要帮忙下水吗？我们有专门的服务。你们还提供这种服务？我惊讶地问。救生员微笑着点头。是的，我们有受过培训的人员，帮助行动不便的游客享受海水浴。如果需要，我们还有专门的扶椅可以借用。张阿姨激动地红了眼眶，她拉着救生员的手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为我们这些老人家考虑得这么周到。救生员帮助张阿姨脱下鞋子，小心翼翼地扶着她，让她能够坐在浅水处感受海水的抚触。张阿姨像孩子一样开心地拍打着水花，脸上的皱纹舒展开来。这些年我去过不少海滩，从来没有一个地方能让我这样的老人家如此方便地亲近大海。晚上，张阿姨对我说，眼中含着泪水，这地方是真正为人考虑的。几天后，我们来到澎湖的海龟保护站。一开始，我以为这只是个普通的旅游景点，但当地导游告诉我们，这里的工作人员全部是志愿者，没有人拿工资。那他们为什么要来这里工作？一位团员不解地问。因为热爱海洋，热爱生命啊，导游笑着回答，仿佛这是再自然不过的事情。保护站的负责人是位退休的海洋生物学教授，他向我们详细介绍了海龟面临的生存危机，以及保护站的工作。每一只海龟都有自己的名字和故事。他用略带沙哑的声音说道，眼中闪烁着热情的光芒。他们是大海的使者，我们有责任保护他们。团队中有位平时对环保话题毫无兴趣的商人，竟然主动捐了一笔款项给保护站。这是真正的环保。他对我说，不是为了宣传，不是为了赚钱，而是真心实意的在做事。离开时，
保护站正好要放归一批小海龟志愿者，邀请我们一同参与仪式。看着那些小小的生命慢慢爬向大海，消失在波浪中，团员们都陷入了沉思。那一刻，没有人拿出手机拍照，大家只是静静地站在那里，感受着生命的力量和人类的责任。我们总以为关心环保就是不用一次性筷子，少开一天空调。回程的车上，那位商人感慨道，但今天我才明白，真正的环保是发自内心的热爱和尊重。我点点头，心中的感触难以言表。这种发自内心的关怀与奉献精神，是否就是这个社会最宝贵的财富？花莲的夜晚，星空璀璨，我带着团队来到阿美族的部落，准备参加所谓的原住民夜祭。说实话，我心里有些抵触预想中，这不过是个为了迎合游客的商业表演，就像我在泰国、在印尼见过的那样，穿着华丽但不真实的服装，跳着简化版的舞蹈，唱着为游客特制的歌曲。各位，接下来我们要参加的可能是一场表演性质的活动。我向团员们解释道，请保持尊重，也不要抱太大期望。然而，当我们到达部落时，看到的场景却让我惊讶。没有鲜艳的霓虹灯，没有专门的表演舞台，只有部落中央一个简单的广场，篝火静静地燃烧着，族人们穿着日常的服饰，有些甚至穿着 T 恤和牛仔裤，唯有头上的羽毛装饰彰显着他们的身份。欢迎来到我们的家，一位长者用流利的中文向我们问候。今晚的祭典不是为游客准备的，而是我们月初的传统仪式。感谢你们的到来，也请尊重我们的传统。我有些愕然，这与我预想的商业表演完全不同。祭典开始了，没有华丽的开场，没有刻意的表演，族人们围坐在篝火旁，由长者带领着祈祷，感谢祖灵的庇佑，然后是简单的歌舞。男人们击打着皮鼓，女人们轻声吟唱着古老的歌谣，歌声朴实无华，却充满了力量，仿佛能穿透时间，连接过去与现在。最令人惊讶的是，他们邀请我们加入，不是作为观众，而是作为参与者。我们被安排坐在族人中间，跟着他们学习简单的舞步，分享他们自酿的小米酒，聆听他们讲述祖辈的传说。一位阿美族的年轻人坐在我旁边，他告诉我自己在台北工作，但每个月都会回来参加祭典，这是我们的根。他说，眼中闪烁着自豪的光芒，无论走多远，我们都不能忘记自己是谁。晚上11点，祭典仍在继续，没有人急着结束，没有人看表。族人们与我们分享着食物故事和笑声，仿佛我们不是陌生的游客，而是他们古老家族的一部分。这才叫文化。一位团员低声对我说，眼中含着感动的泪水，不是表演给别人看的，而是活在日常中的。2天后，我们来到南投埔里的一家手工纸作坊。作坊很小，隐藏在山间的一条小路上，如果不是当地人推荐，我们根本不会注意到它的存在。作坊的主人是位60多岁的老先生，他向我们展示了传统的造纸工艺，取当地的树皮藤蔓作为原料，用山泉水打浆，在木糠中过滤成纸，然后在阳光下自然晾干。整个过程完全不使用任何化学物质。现在机器造纸又快又便宜，为什么您还坚持手工造纸？一位团员好奇地问。老先生的回答很简单，因为这是我们的传统，是祖先留给我们的智慧。如果我不做，这门手艺就会消失。他拿出一张薄如蝉翼的纸，轻轻一抖，纸张发出清脆的声响。这种声音，机器造的纸永远也发不出来。他微笑着说。团员们惊叹于纸张的质感与美丽，纷纷购买了一些作为纪念。一位平时经常抱怨大陆传统工艺没落的团员感慨道，我们很多传统工艺早就消失了，这里居然保留得这么好，而且还是真正的手工艺，不是为了旅游做样子的。我看着老先生熟练地操作着那些简单的工具，制作出一张张独一无二的纸张，心中涌起一种复杂的情感。这种对传统的坚守，对文化的尊重，是否也是台湾社会的珍贵特质？苗栗山区的清晨，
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雾气。今天的行程是参观一所山区小学。说实话，我并不期待这个项目。在我的想象中，偏远山区的学校必定简陋破旧，设施匮乏，这样的参观只会让人感到沉重和无奈。但当我们的车驶入校园时，眼前的景象却令人惊讶。虽然学校规模不大，但校园整洁有序，操场平整。教学楼虽然不高，却粉刷得明亮温馨。最引人注目的是，校园里到处都是学生们的艺术作品，彩绘的墙壁，手工制作的雕塑，精心打理的花坛。校长是位年轻的女士，她热情地接待了我们。我们全校只有87名学生，12位老师。她介绍道，眼中充满自豪。虽然规模小，但我们尽力为孩子们提供最好的教育。参观教室时，我注意到每间教室都配备了现代化的教学设备，投影仪、电子白板，甚至还有 VR 设备。这是政府提供的吗？我好奇地问。校长笑着摇摇头，一部分是政府支持，更多的是校友和社区的捐赠。我们这个小学已经有60多年历史了，许多已经成功的校友都非常支持母校的发展。更让我惊讶的是，学校后面居然有一个小小的有机菜园，孩子们在老师的指导下种植蔬菜水果，然后供应给学校食堂。这既是劳动教育，也是环保教育。校长解释道，让孩子们了解食物从何而来，懂得尊重自然和劳动。这比我们城里的学校还好啊！一位带着孩子的团员惊叹道。我孩子的学校虽然硬件设施更豪华，但没有这样的实践教育。参观结束时，正好赶上孩子们下课。令人惊讶的是，没有嘈杂的喧闹声，孩子们有序地走出教室，互相礼让，甚至主动向我们这些陌生人问好。你们怎么培养出这么有礼貌的孩子？我忍不住问校长。他笑了笑，没有特别的方法，只是日常的言传身教。在台湾，尊重他人，保持秩序是最基本的社会规范。这些孩子从小耳濡目染，自然而然就会这样做。晚上我们来到新竹科技园区旁的一家社区图书馆。图书馆不大，但设计现代，环境舒适。最令人惊讶的是，这家图书馆24小时开放，任何人无需登记即可进入。晚上不会有安全问题吗？我问接待我们的工作人员。很少有，他笑着回答，我们相信读者，也相信社区的力量。如果发生问题，周围的居民也会主动关注和帮助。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当时已经接近晚上11点，图书馆内仍有不少人在安静地阅读或学习，没有人大声喧哗，没有人乱扔垃圾，每个人都自觉地维护着这个公共空间的秩序。这种自律和文化氛围简直不可思议。一位团员感慨道，想想我们那边的图书馆，关门前就催着人走，还担心书被偷。我站在图书馆的落地窗前，望着灯火通明的科技园区和安静的社区，第一次深深地思考，教育的本质究竟是什么？是灌输知识，还是培养人格？是追求排名和成绩，还是建立一种社会信任与文明？回酒店的路上，我一路沉默。过去几天的见闻如走马灯般在脑海中闪现，我开始怀疑自己对教育、对文明的理解是否太过狭隘。嘉义小镇的午后，阳光温柔地洒在石板路上，我们漫步在古朴的街道上，不经意间发现了一家特别的书店。确切地说，这不能算是一家标准的书店，因为店里竟然没有售货员或老板，只有摆满书籍的书架和一个小小的投币箱。请自由取阅，自行借还，遵守诚信，传递温暖。墙上的牌子用中英文写着这样的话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一位团员困惑地问。就这样把书放在这里，不怕被偷吗？我同样疑惑，试探性地拿起一本书翻阅，没有人来询问或监督。书店里除了我们，只有2位安静阅读的本地居民，应该是可以自由借阅，然后自觉归还或付款，我猜测道，但语气中充满不确定。一位团员好奇地拿走一本书，装进包里，然后等待。
期待有人出来阻止或询问，但是什么都没有发生。真的可以就这样拿走？他不可思议地问。我们向旁边的读者询问，得到了肯定的回答。是的，你可以带走喜欢的书读，完后归还，或者放入投币箱，相应的金额全凭自觉。这在台湾很普遍吗？我继续问。不算很普遍，但每个地方都有这样基于信任的小店或服务。那人回答道，仿佛这是再自然不过的事情。团员们纷纷试着投币拿书，体验这种建立在互信基础上的交易方式。让我惊讶的是，我看到一个大约10岁的孩子也走进书屋，认真地在书架前挑选，然后自觉地往投币箱里放了一些零钱，才带着书离开。连小孩子都这么自觉，一位团员感叹道：“这种信任文化是怎么培养起来的？”我摇摇头，无言以对。在我们生活的环境中，监控和不信任似乎已经成为常态，连自动售货机都要严密防盗，更别说这样完全开放的书店了。夜已深沉，屏东潮州的街道依然热闹。我们寻找一家当地人推荐的芋头冰店，据说是祖传3代的手艺，应该就在前面。我盯着导航，希望还没关门。拐过一个弯，我们看到一个简陋的小摊，一位老人坐在摊位后，专注地刨着冰块。摊位上没有花哨的装饰，甚至连像样的招牌都没有，只有简单的菜单和价格。一碗芋头冰才20台币。一位团员惊讶地看着菜单，这还不到5元人民币啊！我有些担心，这么便宜，会不会用的是劣质原料？端上来的冰品却出乎意料的精致，晶莹剔透的刨冰上铺着新鲜的芋头块和红豆，再淋上一层焦糖。第一口咬下去，芋头香甜绵软，刨冰细密如雪，红豆香糯可口，每一种食材都透着纯粹的美味，太好吃了！团员们赞不绝口，有人甚至要了第2碗。我好奇地向摊主询问：“您的生意这么好，为什么不涨价呢？”在上海，这种品质的甜品至少卖30-40元。老人家慈祥地笑了：“涨什么价呢？材料成本就这么多，赚钱够养家就行了。”他顿了顿，又补充道：“最重要的是让大家都吃得起，吃得开心。您不担心有人模仿您的产品，开更高档的店铺，赚更多的钱吗？”一位做生意的团员忍不住问道。老人摇摇头：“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他们愿意做就做吧，我只做好自己的事情，保持传统的味道，对得起祖先和客人。”回酒店的路上，团员们都沉默了。在我们习惯的商业逻辑中，一切都关乎利润最大化。如果一款产品受欢迎，第一反应就是提高价格或扩大规模。但在这里，人们似乎有着不同的价值观，一种更注重传统诚信和普惠的价值观。在上海，这种品质的甜品早就成了网红智商税了。一位团员感慨道：“动辄几十上百，还得排队打卡。”我点点头，心中感慨万千。这种朴素的良心与信任，在快节奏的现代社会中，显得如此珍贵而稀有。台东海岸线，夕阳西下，金色的阳光洒在蔚蓝的海面上，绘出一幅绝美的画卷。我们一行人静静地站在海边，享受着这最后一天的美景。我们怎么这么晚才来台湾？以后天天来都行。一位团员突然感慨道，其他人纷纷附和。真的完全颠覆了我的印象。空气好，食物好，人更好，比我们想象的不一样太多了。我听着团员们的赞叹，一时不知该说什么。10天前，当我接到这个台湾团的任务时，我是多么的不屑一顾，认为这不过是对一个落后地区的扶贫式旅游。可现在，我却发现自己才是那个井底之蛙，是我狭隘的世界观蒙蔽了我的双眼。晚餐后，团员们都在酒店大堂里忙着整理照片，发朋友圈。我随意瞥了几眼，发现他们的朋友圈标题几乎都是台湾。太好了，和我们想象的不一样，心甘情愿天天来。配图是蓝天白云下的海滩，古朴幽静的街道，笑容可掬的当地人。我走出酒店，独自一人在台东的街道上漫步，
夜晚的台东安静而祥和，路灯柔和地照耀着整洁的人行道，偶尔有摩托车驶过，却不会打破这份宁静。路过一家小店，店主友善地向我点头微笑，那种自然而诚恳的善意让我心里一暖。是什么让这里如此特别？我扪心自问，是那些光鲜亮丽的高楼大厦，不是台湾的建筑普遍朴素无华，是那些奢华的购物中心，也不是。这里的商店多是小而精致的家族企业，是繁忙的街道和川流不息的人群，更不是这里的节奏缓慢而舒适。或许是那些看不见摸不着的东西，对传统的尊重与坚守，对细节的用心与关注，对他人的体贴与关怀，以及弥漫在空气中的那种相互信任与文明，里让我想起了台南的早餐店，老板娘现磨的豆浆，想起了池上的便当铺，用当天收割的米饭，想起了垦丁的海滩，为行动不便者设计的无障碍设施，想起了嘉义的自助书屋，基于信任的借阅系统，想起了澎湖的海龟保护站，那些无私奉献的志愿者。这些都不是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，而是日常生活中的平凡细节。但正是这些细节，构成了一个社会的品格与灵魂。当我思考到这里，突然意识到自己过去的价值观是多么狭隘。我总是用 GDP、高楼大厦、豪华购物中心来衡量一个地方的发达程度，却忽略了真正的文明。或许体现在人与人之间的关系，体现在对自然的尊重，体现在对传统的坚守，体现在公共空间的秩序与和谐。回到酒店，我给母亲发了条信息吗？我想，我找到了自己真正想要的生活方式。母亲很快回复是什么？我想了想，回答到简单、真诚、尊重他人，热爱自然，坚守传统。手机那头沉默了一会，然后传来母亲的回复，听起来像是我小时候生活的样子。是啊，或许我们在追求所谓的现代化、国际化的过程中，不经意间丢失了一些珍贵的东西，而台湾这个被我轻视的小岛，却在不知不觉中保留了这些珍贵的品质。10天前，我带着扶贫旅游的心态来到台湾，想要居高临下的施舍一些经济给这个落后的地方，而现在我却满怀感激地从这里离开，因为这里给了我重新审视自己价值观的机会。我想起了那个古老的寓言井底之蛙，我曾经就是那只蛙，自以为看到的小小天空就是整个世界，而台湾帮助我跳出了井口，让我看到了更广阔的天空。明天我们就要离开台湾，回到上海了。但我知道，这次旅程不仅仅是身体的移动，更是心灵的蜕变。我不再是那个自以为是的上海精英导游，而是一个愿意虚心学习、不断成长的普通人。夜深了，我站在酒店阳台上，遥望着远处的大海和星空。台湾，这个被我低估的宝岛，你教会了我谦卑、包容和真诚。谢谢你给了我一次重新认识世界、认识自己的机会。回上海后，我会把这段经历讲给每一个愿意听的人。我要告诉他们，台湾并非我们想象中的模样，它有着自己独特的魅力和价值，而我们或许也该放下偏见，学会欣赏不同的生活方式和价值观。因为世界从来不是非黑即白的，每个地方都有值得学习的地方，每种文化都有闪光的一面。只有怀着开放的心态去体验，才能真正感受这个世界的丰富多彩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夜空中的星星似乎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明亮。我知道，一个全新的自己正在这片土地上诞生。